美女如云，精彩可期。何润东、赵柯、吴斌、郑希怡、连凯、董璇、田亮、戚薇，展开一场明争暗斗。12月17日起，每周六日晚上9点，中天综合台《美女如云》。国民党行动中常会下午仪式到桃园举行，那么选战剩下最后的17天，马总统大打告急牌，提醒大家目前进入了肉搏阶段。而有国民党基层反映说，马总统下乡的次数呢，比蔡英文少了很多，形容蔡英文3天2头来报道是阴魂不散。这个选情非常的紧急，只剩下16天的时间啊，大家应该是卯足全力准备肉搏，好不好？行动中常会大打高级牌，非常时期，非常手段，急的不只是马总统、马主席，第一线的立委候选人更是像热锅上蚂蚁，感受深刻。我绝对是爱之深责之切，我绝对是不希望我们总统在这次选举有任何意外的事件发生，所以我希望马总统多下降。我们真的套一句陈根德委员所讲到的，我们不知道现在是跟我的对手是谁在选，好像天天跟蔡英文在选，天文一个礼拜来2次来3次，真的我们看得阴魂不散，我们的心惊胆跳。好，谢谢廖委员，我刚才已经交代我的幕僚去检讨一下，看能不能腾出时间来，好不好？酸溜溜调侃，走到哪儿都被问下乡次数能不能再多一点呐、啊？说到底，其实也是希望双一下乡拼场时，国民党别被比下去。而就在同一天，马总统桃竹苗巩固客家庄，蔡英文奔到了金门，近距离远眺大陆，发表两岸声明，不会停滞不前。马总统这头也没被抢风头。所谓一个中国就是中华民国，那么各自表述就是你要表述成中华人民共和国。我们不表示异议，但是我表述成中华民国，你也不要表示异议，用这种方式搁置这个争议，然后双方去追求双方共同利益之所在。再度重申强打三步，隔海隔空双一两岸政策 PK 较劲，92共识、台湾共识倒数时刻也在近身肉搏。中央社转陈一凡、张海亮、SN 小组桃园采访报道。